入面，我可唔可以坐喺你隔篱？喺呢个咁繁忙嘅城市，我究竟应该企喺边一个位置呢？喺地铁入面，我自己一个人坐车。有时我都会想过坐在一边，坐在一角，望住远处的空位，疏落的乘客，跟住我会想，为什么他们不会坐在一起的呢？为什么要坐到这么开？我曾经想过主动坐在其他人身边，但是那些人好像很抗拒我坐在他那样，究竟为什么呢？不知不觉间，我都好像其他人那样，自己坐在一边。有时我觉得很矛盾，究竟是那些人不想我坐在他们旁边，还是我不想坐近他们呢？总觉得人与人之间有一种很奇怪的隔膜，有人说这样是反映了自我保护的意识，也都有人说这种是人与人之间的疏离。我望下你，你望下我。坐船的时候，我亦都特别喜欢坐近窗口的位置，我不想坐在人群之中。坐巴士都是，有时更加会自我孤立起来。我究竟是几时开始变成这样的呢？我本来希望人家坐在我身边，但现在又不想他们坐在你，就连我自己都不喜欢坐在他。究竟城市人是几时开始变得这么疏离的呢？